岳飞的精忠报国事迹可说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这位流传千古的民族英雄，其爱国之心深深感动众人。杭州的岳王庙与岳王墓位于西湖北边，庙的大殿中彩色的岳飞塑像凛然而坐，上头高悬磅礴壮烈的岳飞亲笺“还我河山”四大字，令人心胸澎湃，感怀不已。墓园内则有岳飞与其子岳云之墓，也有遗臭万年、受尽唾弃的秦桧等四恶人跪像，更彰显高贵的忠义精神。此外，夕阳时墓上印有美丽霞光，被人们誉为岳飞的碧血丹心。岳墓栖霞此景为三平西湖十景之一，也为此处增添了永恒而感怀的情调。